长期旅行在路上到底该选择一台什么样的车？这是很多朋友经常问我的一个问题。那如果说你选择的是一台床车，而这台车上又能有40多度电，那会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那今天呢，我和这台魏牌蓝山 DHT PHEV 就一起来到了位于我们重庆璧山的秀湖房车公园，它的表现呀，着实也是让我大开了眼界。自驾游、露营，对于长期在路上的人来说，这就是我们的生活，需要在车上吃住，它还得负责带着我们去翻山越岭。所以无论是住在营地还是哪里，车就是我们的家。所以呢，选择一台插电混动的大6座 SUV 作为床车长期自驾旅行，那会省掉你的很多麻烦。首先呢，对于我们长期自驾在路上的人来说，最缺的是什么？那肯定是电。平时如果用户外电源的话，它占据了车里大量的空间，而且呢，一般也只有1-2度电。而这台车2驱版本有 36.7 度电，4驱版本有 44.5 度电，而且是 3.3千瓦的外放电功能。就问你，还有啥电器不能用的？这算不算实现了户外用电无忧呢？其次呢，就是对于空间的需求，咱们蓝山这大6座的3排座椅空间是非常充足的。很贴心的呢，是1、2排座椅向后放倒以后，可以秒变一个双人大床，后边还有非常可观的储物空间。我之前的床车呢，就是因为没有一个合适的办公空间，导致我经常得去住酒店。来，现在看一看，坐在第2排，把小桌板放下来，我这做视频的产量呀都能够提高了。然后就是像我一个人自驾流浪好几年的人并不是很多，那2个人以上或者一家人的话，他驾驶座副驾驶的这个舒适程度就非常重要了。平时如果在途中累了的话，我还可以开启零重力模式，加热、按摩、缓解疲惫，那都是稳稳的。露营到了晚上的时候，最安逸的不过就是躺在车里去追剧看电影。这27英寸的一体屏大大的提高了视觉体验。开始泊车还是有，请保持踩刹车。 APA 全自动融合泊车功能，就问你驾驶起来够不够轻松。最后呢，大家要关心的就是动力和安全的问题了。一套混联 DHT 动力系统，高热效率发动机，高性能双电，综合续航超过1200公里，西藏、新疆都可以轻松驾驭。一体式热成型的肛门环，3排座椅的金属背板，抗菌抗病毒内饰面料，从内到外去呵护你的安全和健康。在这样一个舒适惬意的营地，有这样一个安心的家在守护着你，这样的生活你羡慕吗？你会选择它来陪伴你去寻找诗和远方吗？我在重庆与蓝山共享大好时光。